并称自己洗腎中心迎来七位戴爾職員，在職工志工的带领下到長照中心担任一日志工。因为通常我们一个三个月或者是一个 quarter 会有一个 team building 的 activity， 这次我们就来做一个charity work， 就比较有意义一点。然后刚好朱师兄他是有跟你们有联系嘛，所以他就把我们 arrange 过来这样哦。开始体验担任志工前，洗腎中心職工志工为戴爾職員導覽大廳、洗腎室及長照中心，让職員体会付出的辛勞，从中有所学习。毕竟我们每个人都每天都离我们死亡的那一天越来越近了嘛，所以就想以后我老了，我能自理吗？这些就是看到这些老人，我现在要好好珍惜我自己的那个健康，以后要把自己照顾好来。我现在还能付出的话，要赶紧的去付出，这样子去帮更多需要我们帮助的人，这样。这是我来帮忙人家，就我没有想到这是会有这么多的接触啊，就需要注意到很多的细节。我家人的话，公公跟婆婆那边的话都是我的长辈在处理，所以都我不懂这个东西是一个蛮难的啊，就真的需要有经验，就是认知那种啊。在长照中心成为一日志工，带着职员与长者结好缘，也更珍惜自身健康，未来继续为社会付出。大爱新闻蔡迪跟赵百浩马来西亚报道。多一份善念，多一份平安，一人一善，远离灾难。